市议员黄捷跨区替民进党立委参选人拼选战，黄捷高人气被台湾也感受得到。在此同时，民进党中央也传出赖清德、泽成秘书长许立明、高雄市长陈其迈的高频提名小组目前初步共识，由黄捷出马竞选高雄第六选区立委，11月1号中执会通过之后正式提名。会有个提名策略小组，那大家还在讨论中，所以其实针对第六选区的提名事情，目前还没确定。赵天麟宣布退选，民进党由谁接棒？地方上声音不断，从资深议员四连霸的郭建盟，到和赵天麟同为永延会的市议员黄文义，都曾表达有意愿。24号事件爆发到27号，基层声音不断。提名的人选可以帮总统大选加分，也可以替民进党加分，这个是我唯一的考量。态度一直都是要尊重党中央的安排。那无论是谁上阵，那我相信所有的战士都没有选择战场的权利啦。就是这个时候该站就要站。今天还是恭喜黄姐能够承担民进党在这个选区的重责大任。那我是民进党党员，也是在地的市议员，我一定竭尽所能，全力以赴来辅选，希望能够锁住民进党这一席立委。党内同志先表达祝福，黄捷对于是否接棒表达了该战就要战。2022年以高雄第一高票连任议员成功，2023年8月8号正式加入民进党。黄捷的高人气受到年轻世代注目，要传承第六选区，让高雄立委继续八仙过海，要赶时间，大补冲刺。三立新闻翁嘉瑜、蔡宇智、朱义荣、连冠智综合报道。